大家好，我是香港小美女，也是你们的小甜心哟。现在呢是晚上，香港荃湾美食街街头挺热闹的。下班了，大家都买吃的喝的回家。愁情烦事别放心头，这一辈子谁来陪？奶茶店最多了，有好几家呢。又回往日心境在浮现，藕虽断了丝还连，夜景也很美，轻叹世间事多变迁。对面这家寿司店呢很便宜，全场8元一碟，随便吃，很划算。那个英雄好汉宁愿孤单，好儿排队买包点，浑身是胆，壮志豪情四海远名扬。人生短短10元的鸡蛋仔，鱼蛋牛杂湾仔翅，生意很好啊。西边黄河流，